今季首次交手，綠色衫的大埔狂攻一段都未見有威脅，直至到陳俊樂傳中，南區的列文犯手球，大埔獲得12碼。二高沙唐尼射入，44分鐘領先。陳俊樂射門欠缺力度和角度，未能夠繼上場精英杯大勝東方之後再又入球，大埔最終是小勝1-0。